咱语录捧歌声，节目开始带来一首《红林星》，来邀请全国好朋友共同欣赏收听，谢谢。巴拉巴拉巴，心里的形影，一阵风铃声，将梦打散剩孤单。心爱免惊，我的心在这，等你醒来，难相换。目一年已经3650天。幸福两字会当写满一世人，有情的海角，有情海角管伊雨偌大，我就是你的靠山。无限的天涯，管伊算风看，温柔是你的背影，风铃声摇震动阮心情。点点看，微微笑，你笑声。一生对你行，听你若是命，牵手是咱的命。巴拉巴拉巴，心里的阴影，一阵风铃声，将梦打散剩孤单。心爱免惊，我的心在这，等你醒来，难相换。目一年已经3650天。幸福两字会当写满一世人，有情的海角，有情海角雨偌大，风偌大我就是你的靠山。无限的天涯，管伊算风看，温柔是你的背影，风铃声摇震动阮心情。点点看，微微笑，你笑声。一生对你行，听你若是命，牵手是咱的命。有情的海角，有情海角管伊雨偌大，雨偌大我就是你的靠山。无限的天涯，管伊算风看，温柔是你的背影，风铃声摇震动阮心情。点点看，微微笑，你笑声。一生对你行，听你若是命，牵手是咱的命。巴拉嘟噜哇，风铃声。大家好，吼，一首轻松的歌曲，这首歌曲呢，你唱上去，表示讲这两个感情袂歹啦。对啦，好来，这个吼轻松刚刚滴，
嘿，听到这个风铃声，就是外口，对无？就咧优秀像这个光景嘛。对啊，对啊，对啊，对啊。好来，谢谢，我来看卖啊，有偌济人，你毋是咧优秀光景哦，伫厝内底咧收看到，咱的耳豆破歌声哈。来哦，我来看者哦，洪荣忠大哥今仔搞炸，好，谢谢我们的来玉轩、超短的庄大姐、大管江大哥、屌兴哥哥、秀莹。来，谢谢，咱尤大哥、尤大嫂哈，王爸爸、剑双大哥、地震大哥、素月姐，感谢咱姚大哥哈，谢谢你的炮声，盛吉大哥今仔日无出国啊哈，好来哦，感谢我们的素月姐，感谢，今仔吴明忠大哥你有来哈，今仔有安排到你的歌曲哈，来玉轩、文龙大哥，谢谢梅香姐姐，感谢你哦，哦邱金色啊，荣华大哥你嘛拢上线哈。哇，好多康苗姐姐，咱的魏红树老板，跟咱的明渊大哥、文莲姐、贵清大哥、木火大哥，谢谢。咱的曾芳大哥嘛拢上线，芙蓉姐姐，谢谢。感谢咱的明火哥哥，啊个明华姐姐哦，哎，林嬷嬷的破歌声，啊个春雄哥哥，哦，钟正大哥，来谢谢木火大哥，感谢恁准时收看咱耳达破歌声哈。啊，若新朋友，我自我介绍者，我是方玲。我做江林。嘿呀，老师啊，最近你有感觉天气一个反凉冷啊？哦，天气冷。真正，这两天有足冷的无？收收，对，嘿啦，我跟你讲哦，天气若反冷的时阵，毋是爱保暖尔，吼，观众朋友啊，你有感觉天气一个反冷的时阵，规身躯都安尼遐痒，骹尾手尾的，遮嘛会痒，这就是因为那天气若冷，啊，佮加上若干燥的气候的时阵，打扫，所以讲有诶，迄咱这时段，迄敏感吼，啊痒无当紧吼，逼到骹盘，迄个。敢若亲像叫做鸟仔喙共。哎哟。哦，疼笃笃。对。迄闭得足艰苦啊。是啊。佮拄着啥？佮拄着即个寒。啊，闭开的时阵，好，这个空喙拄啊麻尔。啊，佮拄着这酸风，又佮闭开的时阵，佮麻佮闭开，这首歌叫做《闭死的空喙》啦。这真痛苦呢，真正痛苦。所以讲吼，咱冬天这个天气若冷的时阵吼，打扫啊，就甚至咱就较到过敏嘛，吼。啊，有的时段就讲说，哎呦，我咧头毛吼，我哪会安尼真痒真痒，哦啊若白落了，规个拢规个拢从迄个头皮屑啦，屑很多，哦，安尼哦，安尼人我若出去的时阵，衫裤若穿深色的时阵，嚯，遮呢白蒙蒙啦，啊，看起来真太高调无？头泡啦，嘿啊，啊，真济吼。其实观众朋友，你头泡若反济时阵，嘛是因为干燥欠水的关系呢。是啦。啊，愈白是愈痒呢。啊，当然是袂使嘛袂当直直白啊。袂使啦。愈白的时阵愈严重啦，愈热愈煞痒，要安怎？欠水啦。欠水吼，啊，就是讲咱会记咧吼。如果若是皮肤来讲，咱会当抹一寡较保湿的，吼，啊一寡啊，像讲咱一寡油啦，较油性的东西，吼。啊，你若是头毛，你若是讲头毛来讲，吼，正确的哦，观众朋友，我即摆甲你讲正确的哈。唔通用刺激性的，吼，头毛的时阵，爱选择啥？选择较温和的，吼，这款的做车，啊，富有这个油脂的，不但是，或者头毛啊。和头毛的时阵呢，温和未刺激性，佮而且头毛佮会柔嫩安尼啦。对，啊，尤其是吼，观众朋友洗头的时阵，因为足侪咱时段讲皮肤伫咧痒的时阵，咧洗身躯烧水愈用愈烧，吼，伊讲我咧强调吼，敢若袂输咧烫咧。伊来这我讲者吼，伊讲有的时段感觉讲，我若烧水吼，我咧痒嘛，啊，着过敏嘛。甚至伊感觉讲有细菌啊，伊感觉讲我若烧水甲用较少的是种杀菌的方式，安尼是毋对的哦，不对吼。你会使啦，用较会记咧，若咧痒的时阵，你则是爱用温仔水就好，袂使伤烧，因为你愈烧的时阵，会互你的头皮愈干燥，你就愈痒、愈打扫，就愈痒啊，无当紧吼。哦，你会发觉就讲啊奇怪，我拄则洗头洗好尔，哪感觉佫痒甲遮艰苦安尼？所以讲吼，这就讲你的方式毋对，吼方式毋对。另外啦，就像拄则老师讲的，身躯咱就爱啦，抹一寡保湿的。啊，若头毛的部分，哦，头毛嘛是有啦。你咧选择洗发精的时阵，哦，你就爱是啊用一寡，伊内底有一寡哦。啊，像讲维生素 D 的啦，吼，也是一寡有迄个棕榈树油的吼，伊呢会当来滋润，就是咱的头壳皮。另外就是加啉水，
啊，刺激性的物件唔好食伤济，如果有人爱食咸啊，爱辛香辣的好呀，爱食较啊，你有知讲皮肤咧过敏啊，就唔好啉酒，啊咸的莫食较济。哦，啊当然咯，迄枕头布爱洗。是啦。有诶时代讲啊，都啊无流汗，寒天也无流汗，好有当时啊吼，囥一两个月拢无洗，无洗个枕头笼无洗着无，无正确哦吼。枕头笼其实吼。上若寒天来讲，上无嘛2礼拜爱洗一届啊，吼，好无？会记得吼，加啉一寡水啦，啉一寡水，吼啊，饮食的时爱平衡，对啦，啊，保持着就这良好就这就是讲吼，困爱困安尼，若讲爱较早去困。7点钟以上。对，安尼就是。你这个体力吼，才会爽才会好。好啦，讲到遮啦吼，所以讲咱观众朋友吼，今日天气真正是吼，这2天足冷的，啊有真寡时寡就是有种皮肤的问题，吼，头壳皮痒啦，吼啊皮肤安尼，啊你皮头皮屑真济，甲咱观众朋友来分享。第一项就是洗水的时阵，身躯咧洗身躯洗头毛，水袂使伤烧，袂使伤烧，一定的哈。啊，若来讲吼，咱一寡咧洗一寡清洁用品吼，尽量会当有一种保湿的作用。莫有刺激性。啊，莫有刺激性的吼，你伤刺激的时阵，你敢知影？洗伤清气，就是讲有个人讲毋知讲，过度清洁嘛是毋对的啊，对无吼？所以讲，跟咱观众朋友来做分享，谢谢我们的冠中，咱芙蓉姐弟的跑话声，来进行头一阶段点歌的时间。今仔头一首《小白夜江边》。闪烁，幽闷的闪烁，赶去黄昏的天星。来，第2首歌曲《阮怎乡的味道》。大溪潮边情热。安歌流浪到市尾。来，第3首《港顶13番地》。遥远的航道旅行，一路顺风回故乡。在港口游来游去，大笑春过暝。老师，这首一写，你的谱嘛写港街13号。港顶港街。哦，都可以嘛。好，13番地。哦，对，同款。同款咯嘿。哦，港顶13番地是同款的哈。来，第4首《少女的心声》。当兵日头扑出来，清风对面吹来，少女的心声。来，第5首歌曲哦，《夜江边》。夜江边，海风绵绵吹来。阮心内边。来，第4首。江边朴岛野厝。哦，这少，我第4，我少女的心声未讲，来哦，少女的心声未讲。唱过啊，唱过啊吼。来哦，第6首哦，相思梦。为你不惊风雨人。为风守护也甘愿，千里路途不惊遥远，上惊梦只变成空。谢谢6首歌曲哈，今仔其中有一首，咱后壁这3首是方玲的歌，《夜江边》我头一摆唱。是。
有点紧张。来，即马准备，互恁来敲电话，坤生哥哥，感谢恁的捧我声哈，来准备咱敲这线83263177。83263177。哎，中华关市直播，华关市嘅控诉哦。来，今日安排歌曲有咱这个小北夜港边，温泉乡的伊达，港顶13番地，笑路心声，夜港边相思梦以上。欢迎头一位观众朋友上线。哎，你好。英哦，一跟五哦，好，一跟五，哎，谢谢龙中大哥哦，谢谢，感谢龙中大哥。来了，尤大嫂。喂。哦，阿嫂你好，老师好。好。哎，我来点了这5个6啦。5加6。好，我下。你唱的哦。哎，我唱。夜港边，相思梦。好，谢谢。哎，郭大姐。哎，新年快乐。哎，是啊。我要听第5首，我第6首。第5首甲第6首。哎，有哦，哈。9点到10点。对，来，我这你甲小姐讲者，伊就知，会甲你回答无哈。我知啊，谢谢。来，梅香姐姐。光临降临，你好，我选第5个第6。第5个第6哦。哎，谢谢。谢谢梅香姐哦，哈，好的，谢谢。哎，你好，玉轩。哎，两位主持人你好，我要点第1甲第5。第1甲第5。哦，我下。哦，谢谢哦。好，谢谢玉轩。哎，你好，吴东哥哥。喂，黄玲哦。嗨。哎，你好。江林老师你好。你今仔要听多少？5甲6。5甲6。第5跟呢第6。5甲6好，谢谢。谢谢。好，感谢你。感谢你拢一直点我的歌。坤生哥哥你好。各位大家好。嗨。要听多少？4甲5。4、5。哦，我下台哦嘿。啊，少你好啊，谢谢。来，林昭大哥。哎，黄玲。哎。江林老师你好。林昭大哥。哎，我点第1首，小别夜港边。啊，第5首。夜港边。好，我下台哈。好。好 ，OK。喂，你好。喂，要选第1条甲第2条。哦，那第1条甲第2条要徐大姐了哈。哎，对，好，谢谢。好 ，OK。喂，你好，吉明哥哥。哦，我明天你好。哦。我跟你讲，要点第2首的温泉乡的是大甲第6首的。相思梦。好的，好，谢谢哥哥，好，拜拜。喂，Lucky 啦。喂，阿康苗姐姐。哎呦，欢迎恁2个好。好，来。啊，我点5甲6啦。安尼哦，好，我下台哈。好，谢谢。好。啊，你好，小芳。那个江林芳林你好。好。啊，我要点第2首温泉乡的日达，啊，第5首夜港边。好，谢谢大家。啊，谢谢哈，感恩哦。姚大哥你好。两位主持人午安，我要听第1首甲第5首，感谢，谢谢。1跟5，顺天哥哥。好，来继续说下去。吴明忠哥哥。明忠哥哥。你好啊。这边好。哎呀，你第5首足侪人点的啊。我点第5首。好啊，我下开哈。好听收一人点。哎呀，好，佮听着讲我唱的安尼，因反紧较紧点安尼。喂，你好。徐妈妈。喂。徐妈妈你好啊。你好。哦。我要点。第几首？港顶的。13番地。夜港边。搁夜港边哦。好啦，徐妈妈要夜港边，好，谢谢哈。我讲我直直紧张开，来训练者啊。哦。阿姐，你今仔要听倒一首？第1首甲第5首。第1首甲第5首。好，我写开哈，好，谢谢。来第1首。好，我写开啊，训练者，我写好啊哈。来哦，明福哥哥，
严大哥，收掉呀，谢谢你啊，感谢你啊，聊聊啊，嘿，两位好，好，大家拢平安啊。好，安尼1到5，一跟5哦，好，谢谢明豪哥哥哦，哈，好，谢谢阿你们好哈，好，拜拜。哎，你好，高雄的陈大姐，老师。哎，你好，好久不见。嗨。啊，我迄个方年，我要来点第2首甲第6首。好的，陈大姐。2、6，好，谢谢。谢谢你 ，OK。陈妈妈。喂，嘉玲，嘿，新年快乐，元宵节快乐。元宵节。你甲过一条这杯夜干杯。好。啊，我上希望。好的，好的，陈妈妈哦，好的。好来，今晚来准备来一首或者，夜干冰，我讲我头一届唱啦吼，这是阮民众哥哥讲特别交代哦，讲这首工林足好唱啊，方林话你试看卖啊咧，我讲吼，好啦，我试看卖啊咧吼，拄则我咧讲吼，我改练几落遍，几落遍哦吼，练到老师无啥要放我煞咧，等下你就知，这首是农村大哥，有大哥有大嫂，郭大姐、玉轩，婚年这啊，徐爸爸、徐妈妈，平福哥哥、家嫂。啊，梅香姐姐、文东哥哥、坤兴哥哥，咱的林超大哥、康苗姐姐、秀芳姐、顺天哥哥，吴明忠大哥，恁点的哈，感谢恁，阿芳恁来献唱，谢谢。老师，都咧可袂晓唱，你嘛注音者，唔免啦，你注音甲我大声唱的就好啊啦。搁一遍第2拍。我是哪袂晓唱？声音阵阵叫，波浪声音阵阵叫起阮鼻前。
当老官。谢谢大家，莫阁拍婆啊，我足歹势呢。咱讲真个，迄句敢若吼，甲迄句的时阵都是动图，足奇怪吼。好来，感谢阮的台东王大哥啦，苏月姐姐、雕英哥哥、水章哥吼，咱的观众大哥，谢谢我们的玉仙哈，啊，尤大哥、尤大嫂哈，啊，让你们看笑话了哦。这嘛是种好歌哈。歌行的时阵都安尼，会安尼唱到安尼吼，这就是吼，甲别个节目较无共的。阮这现场的。现场咱免来突切啦。是啊。啊，这个歌有影啦，伊知影，伊都已经唱超几十摆啊，后尾要安怎？要甲拖出去拍啊？有那么严重吗？没有。轻松就好哈。是啊，来。下一次，下一次定会更好的了哈。来，感谢咱的应顺大哥哦，谢谢你的捧我声哈。来，盛景大哥，感谢哈。哇，山顶咱徐爸爸、徐妈妈嘛拢就刷，严明湖大哥，感谢金兰姐哦，啊，尤大哥、尤大嫂、秀仁大哥哈，来，淑梅姐已经拢上线了哈，谢谢阿酸姐啊、婚莲姐啊，来，咱即摆来第二首歌曲来甲做准备啦哈，做准备的时阵呢，哦，惜别夜江边，这首还先互你唱者，唱者咱再来，咱先来摇歌吼，可以哦。无啦，你看安怎？咱先来摇歌哈，好不好？吼，小可吼，小可沉静者。吼，咱拄则观众朋友替我方面太紧张咧，我家己嘛紧张到变肝咧。吼，好来，咱即马呢来开心一下。啊，今仔互咱观众朋友准备吼2首歌曲，这2首歌曲，第一首5字，第二首搁较简单，剩4字尔。2首歌曲互咱观众朋友摇，啊，你若摇着的时阵哦，我咧讲哦，超级的哈，世界。倒手旁万人爽一罐，迄观众朋友讲有够好用的啦，你摕到你就知哈。来，准备落歌。伤心目屎滴，你到底走去倒位？爱单英杰陈英姐小姐，也就是成名曲
来去台北啥？去台北找伊心爱的人啊。结果嘛找无呢，所以讲呢，就变成东西南北过做天涯啦。天涯伫咧找伊心爱的人。这首歌曲叫做什么名？来，好听拢伫遮，歹听的你听未着。我即摆继续，要过来甲献唱一首洪一峰先生，伊本身的嘛是共款，伊即个成名歌曲，来，我即摆用主持来甲献唱这首歌曲。心内思无的人，你怎样离开阮的心肝？我为着你，每日心绵绵，深深思。无你，心爱的，紧转来，紧转来阮身边。亲情思无的人，踮在阮梦中，难分难离。因我对着你，更加想绵绵，茫茫过日子，心爱的，紧转来，紧转来阮身边。洪一峰先生，伊的这个成名曲拢总有4字吼。来，咱的观众朋友呢，你来甲咱来本身的时阵呢，来甲摇看卖啊咧，我来甲走一段，做这个轻松的音乐了后，就要来公布答案。
记哦。老师。就是你得甲做一个查字的动作。来查字的动作哦，哈。答案。好，头一首。为着你来日有路，他乡要做你，天涯找爱人。找爱人啦，第二首。我心内。思慕的人，思慕的人。来，以上这两首歌曲《天涯找爱人》《思慕的人》两首歌曲，遮尔啊侪跟观众朋友拢约着哈。好来，今仔卡无开吼，来歹势哈，明仔较早嘿。好，老师来安排下一首歌曲，芳玲来进一段广告时间，谢谢。咱这个洗发精，有真侪洗发精，真侪时代讲说，哦，那一个寒人到的时阵吼，安尼要甲安尼啦，头皮屑真济啦，加大数，打扫的时阵吼，搁煞了你用着啊啦，伤刺激性，因为打嘛，头皮屑是生嘛，你是讲哦，上甲安尼，无来用较安怎，较有种药性的东西。我讲愈用愈害，愈用愈害。伫遮呢，甲咱观众朋友报告哈，芳玲今仔甲咱提供的这条叫做量子生态，咱的养发洗发精，也当养你的头皮哦。哦，这头壳皮是足重的，哎呀，而且呢，伊会当互你搁世界清气，伊搁有保湿的作用。上重要的讲，我这内底搁有做量子植入。哦，内底有弯恰外线，你捌听过无？绝对毋捌听过。目前咱是独家哦，吼，独家有量子植入的生态洗发精哈。哦，讲到这生态的讲吼，咱的分子内底要互你洗了，要保养你的头壳皮这啊，分子非常的小。哦，当然内底有何首乌啦，搁有咱你讲的倒手芳，倒手芳的消炎杀菌上介好啊，搁有咖啡因，重点。你来寒人啊洗内底个维他命 B3，哦，这会使讲一个洗头毛，会当甲你洗好清气，佫会当保养你的头壳皮，互你做这个头壳的先头毛强韧。对，吼，袂讲安尼伫咧甩头毛咧，甩较足严重。我跟你讲哦，有足侪时代讲做哦，芳玲啊，安尼落水火所在洗一解头毛吼，我家己看甲会惊呢。甩一倍。你吼，就是你的头皮的根啊，无正常。这哈根伤过安怎？无正常啊，脆弱，嘿啊，无当紧吼，无营养，定咱洗洗就断去啊啦，无当紧哦，头毛愈来愈幼细，吼，愈来无当紧，佫有的人讲吼，哎哟，袂堪要电的呢，袂堪要腻落，规个拢总扫尾去。咱讲实在啦，营养分无够啦。迄个头毛的时阵吼，若旺的时阵代表，系，看起来咱讲实在较年轻啦，较少。对啦。你看谢芳玲嘛共款，是啊，你看江玲嘛共款，我这做这个时，逐摆时还佫裁掉呢。还佫拍补，吼，安尼啊，即个精力吼有够旺盛，头毛都乌秀性，对。时阵都安尼吼，吼都安尼真强韧。是的哈，来，伫遮呢，观众朋友，我们不是第一次卖啦哈，真侪时代伫过年前的时阵，有甲咱买无大斤的，洗洗倒来时阵讲洗着讲，哦，妈妈，你迄洗头毛即罐哪会遮好洗啦？看这说明书的时顺天然呢。对。这用到的时阵，咱心肝会真安稳。当然咯，吼，来啦，咱这吼一罐啦，外口啦，伫咧卖的时阵，一罐是爱1200块啦，1200啦，吼。因为真好的物件。好东西。嘿，好物件。今仔日甲咱伫遮甲咱观众朋友吼推荐介绍的时阵，咱一届莫甲我讲要买一罐啦，吼，2罐就要偌济啊？2000外块，2000几块，2400嘛，一罐1200，2罐2400。两罐咱特别咯，今仔有做优惠哈，我们2瓶做优惠啊，吼
2瓶，观众朋友，阮要优待你1580块就好。系本地2500，现在现是优待1580块。你都减足济安尼，对好，来。今仔日你这款今仔日吼，你来电话甲阮卡通的时阵吼，电话卡通，观众朋友，我搁加送你一罐。送一罐的先，多3600啦。系啊，三罐3600。安尼现省偌济？省2290块。哦，你甲我买一组，拄好，互你省2290块。有时大讲的做放任啦，我拢甲你买大组的安尼，因为咱足济咱观众朋友用过了后吼，拢升级版的哈。今仔甲咱主文交代，大组的就是买3加3，6罐对无？6罐就爱偌济啊？就爱3160块。今仔日你甲我买大组，我搁加送一罐无单斤，后壁领头搁甲你减掉。来，08008158000800。815181，我有洗发精吼，观众朋友啊，我毋免搁真介绍，因为咱已经介绍几落遍啦，真济时段用过了后，我咧讲就掉了呀。你知影吼，咱咧互洗头，甲迄互做头毛共款。你就是讲吼，即个设计师的时阵，即个头家娘甲你教，你就是安怎，你永远拢去找伊。咱这洗发精就是安尼，你都用过了后，我咧讲，你后摆你就感觉讲，哦，方玲咧介绍即组洗发精，真正袂歹就对哈。好，我咧讲吼，真正会讲话哈。迄吼，你咧看落水花的时阵，本底是安尼一米一球对无？是。好，我咧讲，即马。家足无话，无大件吼，恁兜的房间啊，迄涂骹吼，家足清气的啦。喂，你好。小姐你好。阿姨小姐啊。我刚才订那个3件石墨烯的裤子。你带上去甲夹好，我拜礼拜三有代志，我出去。好啦，无要紧，我先甲改写开吼。来，线卡甲接落去哦。来，08008181咯吼，谢谢。喂，文玉。文玉姐，大组的买一组，买一组。文玉姐，你敢捌未用过？有啊，我顶回有买啊。啊，好用无？互你家己讲。好用啦。好用吼。嘿，你讲。我昨迄天甲你买卖啊，今仔无收着。还未收着吼，好，无要紧啦吼。好来，要大组的吼，我即马等下甲你处理哦，嘿。好，谢谢你，好，3000块啊吼。来，0800815810800800815181，我咧讲吼。我无定讲啦，吼啊！但是你观众朋友，你用过你就知影，有够好用。迄洗开时阵加我碰呢。好，来你好，喂你好，喂你好。哦，来哦，吼，搁卡一届就好。来，08008158000800815181，吼。今仔日讲到头毛，要讲到遮就好。搁刷落，我要甲恁观众朋友来讲咱即个绿豆黄。绿豆黄吼有真济时段，你就是安怎？寒天的时阵，较无咧流汗，北来火大，吼，咱会百毒百解的豆黄，你一定爱食哈。今仔日豆黄，我毋是我咧讲吼，我自做地方台时阵已经介绍到遮哈。黄教授他说他要退休了哈，伊即做咱的绿豆黄，会使讲是百毒百解，而且是纯古法制作的。你若是寒人的时间，定定安尼遐痒遐就遐不舒服的，我咧讲吼，尤其是你长期伫咧食啥，食一寡慢性处方签的人客。绿豆黄你一定爱食，你安怎抹都绝对抹无效，抹甲皮肤啊类固醇，抹甲皮肤反爆去啊，共款伫咧上我暗时啊白哪食哪料了甲溜皮安怎会生血水啊，共款搁咧上，食阮的绿豆黄哈，真正互你会使讲，足侪时段讲，放你人食了后，暗时啊继续好困的。大便继续顺畅的，甚至吼有大肠火大，驱便所驱甲哀叫这啊，拢总甲你做修炼。吼，皮肤哪食哪好，皮肤哪食哪好哈。来，咱的绿豆黄吼，一盒就是2000块。你今仔甲咱注文，过年过来共款无爱甲你起价哈。买2盒，就买一盒，搁送一盒，共款2000块。吼，百毒百解吼，绿豆黄对啊，买1盒。我们再加送1盒，1盒就是2000块。啊，我这60粒装的，哦，长期伫咧食西药，咱在时段哈，来食到尾拢去伤着，伤着的时阵哈，伊就是啊咬伊皮肤开。你今仔甲咱注文大组的，咱嘛有大组的哈，买2盒再加2盒，安尼偌济4000块，4000块咧，来哦。今仔你电话卡通的时阵，我搁加送1罐，再加嘛，搁加1盒，安尼偌济啊？共款甲你收4000块就好，08008158000800815181。我的绿豆黄偌久无卖，我3个月没有卖，
过年过来遮搭，拄多才9岁尔。所以讲，观众朋友，你若要买我绿豆红的人，骹手紧，因为绿豆红，方林咧介绍这组绿豆红，制作过程爱200几工，爱200几工，我这种顺果法的内底是60粒装的。你若是酷臭，甲人讲着话，喙爱往一边的这，3工内底绝对改善的哈。若咬到安尼足艰苦的，我甲你讲1礼拜早晚各2颗就可以啊哈。毋捌买过，你先买细组的，互咱买一盒，我送你一盒2000块。捌买过观众朋友来把握机会啊哈！今仔买4盒。4000块，咱再加送1盒，08008158108008151181。我顶日啦咱伫过年前，过年的前3天的时阵，我接到一个观众朋友，伊讲方玲啊，我要甲你买绿豆红，我讲啊，歹势呢，过年前才还阁无货呢哈。伊讲因翁食咱的绿豆红食甲偌好，伊本地的暗时拢爱啉。自头20多年前，就是安怎，拢爱啉者才有法度困。到尾的时阵，无啉无法度困啊安尼手拢安尼喘呢。伊讲方玲啊，伊我咧讲伊食恁的绿豆红安尼食一组经过有一天伊发觉着讲，伊咧腌迄菜的时阵，猪摊出来了，袂搁再喘呢。讲方玲，恁的绿豆红真正是有够厉害，有够好的啦来，我即摆要互咱观众朋友来敲电话啊喂，你好，喂，安那事情啊这今这你要爱啥？绿豆红。要绿豆红，要大组细组的？大组的。大组的万了用过啊啦有啊。好啊，你是进前是食安怎？我食姜啊。食姜是毋足好的？系啊。足有效对无？对。谢谢你啦感谢你感谢。3工内底今仔甲你行找3工内底大组来感谢咱的事情啊，这你看卖啊，姜真正人用过，食好，甲咱斗相报，佮煞落就是做爱大组的，大组的啦，食较有口牙来08008158100800815181，我讲过长期姜白姜料的，真正就有效。回来，永成大哥好。谢凯瑶感谢，好，谢谢你们，感谢。来昆山哥哥，你好，昆山哥哥要大组的细组的？好，我谢凯瑶好，谢谢你好，3工内底互你收好，谢谢。咱是大真正，你若是长期，像我拄则讲的迄人客，过年你过年前我真的也没有东西啊，是因为刚好过年后，人工厂即摆开始才搁赶多安怎搁赶一批，而且呢，咱一年啊，敢来当做一届尔，一届搁200几工所以讲我们没有常有无定定，所以讲我差不多我3个月的时间没有无讲这项产品啦所以讲咱观众朋友会记得电话赶紧卡。你敢知影？咱的原来香山嫂啊，迄阿孙咧拍篮球打篮球伫那青春期的时阵跳进世界安尼啦。迄阿嬷倒来的时阵看到我毋甘咧阮这孙才缘投着安尼，玲玲啊，安尼若鸟去要安怎？敲电话来，方玲若甲我送拄真正阮隔壁尔，甲送过的时阵阿孙咧赶紧的捧的转去台北安尼连续差不多15天的时间尔，打电话来甲阿嬷讲，阿嬷，你知道吗？好厉害哦！我现在那个咱知影讲，若咧青春痘若咧举的时阵，拢发红啊，举甲安尼我咧讲有当时手搁会猫会甲伊扛，拿折者少年仔就拿折者着。伊讲阿嬷，迄自然伊就是安那袂发红，伊就豆消，边仔袂搁生出来。我咧讲即摆皮肤。真正敢若有够好的啦！迄连妈妈妈妈一般做家长的阿嬷若买的时阵，妈妈拢会甲讲因为阮婆婆买这毋知好啊毋好。我咧讲即摆连妈妈就敲电话，妈妈，迄阿孙的迄项豆迄迄无安尼，继续，搁继续。伊厉害伫倒位呢？伊毋是讲要甲你食一个地呢尔。不是。治漂兼甲你治本，就你体内面你这个囡仔身上爱食一寡只油炸类，遐一寡毒素的时阵，甲毒火甲排除掉，对大便小便甲排蛋掉的时阵，咱
这个体内面清气上，体内面清气上，互你读册囡仔，伊本身才读有册，做生理头壳才会清楚。吼，你老大人有的人做这个呢，也因为慢性病关系，食真济一个才西药，又毒，一罐的这种化学所做的，你绝对一定要将做这体内面致命的这个毒素来给清淡掉。对啦。吼，第一，互你好困好入眠。是啊。第二，互你袂起心火，袂起肝火，袂起脑火，互你好入眠以外，是袂咧喙干哭哭。袂。搁再来先，互你食的累，吼，先顶止咳，无火无毒嘛。搁再来先，互你好排便。对啦。有够厉害。足厉害吼！你讲头拄这胃肠镜局这哦。对啊。这你都起伊甲使用。专门咧采违章件。明仔载当中先就烧落去啊。真。你这知讲这个物件真正强。真厉害啦吼！好来，线卡的电话继续，互咱观众朋友来卡吼。啊，我今摆来邀出到咱今仔日拄则药歌会中奖的人客。小白夜光兵，我来准备。好来，谢谢哈。来啦，感谢咱洪文姐啊啦吼，洪文姐啊哈，谢谢恁甲大家可能伫线卡伫咧等哈。来，那知通使用的时阵呢？你以后来，姚顺天大哥，老师等一下喂，老师，你做你讲啦，无啦，我今人客无看到啦，嘿，无听到吼。来，今仔日咱拄只药歌，就是咱姚顺天大哥，恭喜你哦吼，咱会倒手捧一罐，谢谢。来思念你，最后希望你原谅，海上。
边，离开时暂时，咱若无来放袂记，甜蜜好情意。总会照希望，快乐的情的消息。来，伫遮感谢咱观众朋友今仔准时收看咱义大破歌声的节目，嘛感谢咱拄则线卡好热线呢，谢谢，感谢你若听方玲咧介绍，绝对袂互恁失望的吼。啊，恁今仔电话继续卡，落节目了后，共款我方玲甲线卡继续甲恁做服务，电话继续卡，祝恁健康快乐，明仔载同这时间继续甲咱收看，谢谢。再会不再等何时？踮在阮身边，难分难离，珠泪滴，心爱的流离。请你唔通来伤悲。